everyone, welcome to my seafood channel. You also like seafood mukbang, remember to subscribe to my channel. Love you. 今天洗衣服的时候啊，在老公的兜里找到了1000块钱，这还得了，立马帝王蟹造起来。哎呀，不能被他知道啊。看看肥不肥。有点瘦啊，这个。再来一条腿看看。老铁，给我个小爱心吧。老公发现钱不见了，不得来揍我呀。来个超级大的大海螺，这一个半斤多，有点苦的，好干燥。来两个溜光水滑的小爆头，看看有没有黄啊，有黄有墨，记得给我个双击。怎么没墨？看看这个，皇帝，今天胡子豪横了，给我整了两只龙虾，我可是第一次吃这澳龙哦，我的个娘嘞，好肥好肥啊！宝宝们，看在这么份上，可不可以给我一颗小红心？嘴都不会说了，太激动了，咱可是第一次吃这大肉。虾蟹，太香太嫩。宝宝给个双击吧，来吧，今天整上一桌小龙虾 ，Come on， 哟吼，这个季节的龙虾啊，又肥又嫩，而且价格还是最便宜的时候。瞅到了吗？大肉肉，红膏，喜欢吃龙虾的你，可不可以给我点个小红心？双击双击，
是专业的，如果有王有墨，请您一定要赏我一颗小红心。大女人，莫分事，继续。打那人生腿，大鱼，
preview. Thank you for watching this video. Friends who like seafood must subscribe to my channel amount. There are many more wonderful videos waiting for you. Love you. Thank you.